今天是将爷爷单独陪乐宝的一天，便宜女婿也有着爷爷特殊的宠爱。爷爷一早就来到乐宝房间陪乐宝玩耍，看着乐宝站起来的样子，都快要比江爷爷高了。说他们是爷俩，反而更像是两个好兄弟。看着江爷爷和乐宝嬉闹的样子，乐宝的身体里就像是藏了个人。早上出门营业，由于刚刚和爷爷玩得太累了，刚上班就开始犯困。看乐宝舔舌头的样子，梦里可能是梦到了好吃的窝头。小睡一会儿后，该出去玩了。乐宝来到室外，准备去吃爷爷准备的竹子。这时乐宝突然发现，江爷爷还特意给他放了窝头。乐宝一口咬下去，心想没错，就是梦里的味道，好吃的都迷上了眼。吃完窝头，再来喝点水，之后再拉个大便。这时乐宝又看到江爷爷走了过来，急忙爬到树上和爷爷打招呼。看到爷爷跳起来的样子，以为爷爷是要进来，乐宝急忙站起来，想要去接住爷爷。乐宝爬到高高的树枝上后，跟爷爷说：“来吧，跳吧，我能接住你。”江爷爷直接被乐宝的真诚感动的破防了。宋爷爷正徒手为福宝清理大便，硕大的青团看起来分量很重。很多网友会问，这样难道不臭吗？其实大熊猫的粪便是不臭的，反而还有一股竹子的清香，所以宋爷爷不仅不排斥，有时还会大方的捡起福宝的大便给游客们展示。宋爷爷走后，江爷爷穿了件棕熊的衣服走了进来。江爷爷突然的一个起身，吓了福宝一大跳。福宝直勾勾的看着眼前的棕熊，蓄力一击，看江爷爷的头套都差点要掉下来了。这一下应该是蛮重的，给江爷爷吓得立马站了起来。毕竟大熊猫的咬合力可不是闹着玩的。而还没等江爷爷反应过来，福宝又上来拍了一巴掌，直接给江爷爷吓坏了，立马摘了头套走了出去。福宝盯着棕熊离开后，光速爬到了树顶。看福宝的样子，应该也是很害怕，但当时并没有可以依靠的对象，所以只能自己坚强。而等棕熊走后，才卸下了自己坚强的伪装，渐渐后怕起来。虽然我们的福宝是女孩子，但是可以看出福宝是很勇敢的。之后江爷爷解释了这个行为，是因为福宝在园区里生活的太好了，怕福宝以后遇到其他的野生动物没有自保意识，所以江爷爷才想通过这样的方式给福宝留下一个深刻的经历。爱宝从树上醒来，打算下树回家，但是福宝卡在中间，让爱宝找不到着力点。爱宝试了一下，发现不行，又爬了回去。换了个位置后，爱宝打算再尝试一下。福宝探着小头，导致爱宝伸腿伸不过来。爱宝脚上踩到着力点后，手上又被福宝挡住了。爱宝手上抓不住牢固的东西，无奈只能再次回去调整位置。爱宝爬到福宝身上，这次福宝懂事的往右移了一下，使爱宝这次手上和脚上都有了着力点。斜侧了一下身子，终于顺利的从树上爬了下来。爱宝下来后便直接回家了，留下福宝自己在树上用脚丫挠自己的小脸，小脸挠完再挠挠自己小脑门。福宝发现自己的小脚丫可真好用。天色越来越晚，接下来要轮到爷爷上场了。福宝牢牢抱住树干，就是不往下爬。爷爷一边劝说，一边用力将福宝从树上摘下来。好在有根斜放的木杆，让爷爷省了很大的力气。将爷爷让福宝从树干上溜了下来，溜到下面，再将福宝抱起，将福宝抱到小木床上。爷爷一边给福宝包着笋子，一边给福宝讲着道理。福宝马上就是12个月的大孩子了，再也不是2、3个月的小孩了。天晚了，要知道往家跑才行。爷爷一边说，一边将包好的竹笋往福宝嘴里放，但福宝显然不喜欢吃竹笋。爷爷一边喂，福宝一边吐。爷爷对福宝说，既然不想吃，那咱就回家吧。不过在此之前，爷爷要说明一件事情，因为福宝现在太小，大熊猫在小时候，母熊猫和公熊猫的器官都是一样的，所以现在无法确认福宝是公熊猫还是母熊猫。大熊猫如果想清晰看出是公母，要等它们3岁之后，但这时爷爷们一直都是按福宝是个小女孩来饲养的。江爷爷看福宝醒的差不多了，打算抱福宝回去，结果爷爷刚起来，福宝就紧紧抱住爷爷大腿，让爷爷再陪自己玩一会儿。谁知当爷爷走下来时，福宝自己偷偷溜了下来。爷爷见此机会，一鼓作气将福宝给抱了回去。宋护卫今天为福宝整来了一颗史诗级的笋子，而福宝这时正在室内园区睡觉。不过听到宋爷爷的喊声后，很快便醒了过来，在树上慵懒地舒展了一下身体后，又来到树干前蹭了蹭痒，之后又来到草丛解决了一下熊的生理问题。一切都释放完毕了后，才开开心心的来到了室外。看着小床上的窝头，福宝就开心。对于福宝来说，窝头吃再多都吃不够。而此时园区里来了2位不速之客，其中一位不仅偷喝福宝的水，走之前还在里面泡了个澡。而福宝并没有发现这2位不速之客，他正坐在树上观看他的游客。看来观光是相互的，游客们不仅每天来看福宝，福宝每天也可以看不同的游客。没一会儿的功夫，福宝便爬到了树梢上，开始了一天的瑜伽训练。
而此时的宋爷爷则在下面默默地包起了竹笋，眼看福宝没有想下来的意思，便将竹笋放在小木床上离开了。而福宝从树上下来时已是下班点，但上面的竹笋，福宝是一眼也没去看。爱宝正在家静养，福宝开始全天营业，而生活始终日复一日的乐宝每天都在干嘛呢？早上江爷爷来到乐宝园区，为乐宝放置竹子和零食，还有一根大竹笋。这根竹笋有点像棒球球棒。放置完竹子后，江爷爷为乐宝清理了一下他的自动马桶。江爷爷打扫完后，将乐宝园区的门打开，乐宝走了进来，一眼就看到了那如棒球棒一般大的竹笋。乐宝开心地爬上小亭子，背靠自动马桶面朝游客，便开始了美美的早餐。看乐宝吃东西时这舒服的样子，日子过得很是惬意。吃完饭后，乐宝来到他的饮水盘前开始喝水。喝完水，乐宝会在冰床前休息一会儿。休息完，乐宝开始逛他的小花园。乐宝先是来到自动马桶前方便了一下，方便完来到门口看了看下班的门有没有打开，看到没有后，乐宝又来到小亭子上，先是给自己的小亭子做标记。看小亭子上包浆的样子，乐宝应该是没少给小亭子做标记。此时乐宝觉得差不多到点了，来到自己奶爸出入的门口，让奶爸给自己开门。乐宝的生物钟是很准的，没一会儿爷爷就给乐宝把门打开了。今天有节目来采访江爷爷跟福宝一家，主持人第一个问题就问到爱宝和乐宝名字的由来。江爷爷表示，汉字和韩语是有区别的，爱在汉字里就相当于韩语的사랑의 사랑목， 我爱你的意思，而宝字就相当于韩语的보물，有象征着宝藏的意思，而爱宝连起来意思就是可爱的宝物。而乐宝的乐字就相当于韩语행복한， 就是快乐的意思，而乐宝连起来就是快乐的宝物。文化的差异在江爷爷的讲解下，一下使主持人恍然大悟。江爷爷和主持人来到园区，主持人问道，通常福宝一家几点出门营业？江爷爷表示，一般他们吃完早饭就出来。主持人被江爷爷幽默到了，江爷爷补充道，他们就和人类一样，每天都是需要吃过早饭再去上班，而且福宝一家的身份和自己是一样的，都是来上班的。江爷爷甚至还给主持人从员工系统里查询了爱宝的名字，上面清晰地显示出了爱宝和乐宝的名字，而且还都是在三星员工内部群聊里，这就相当于爱宝、乐宝和爷爷一样，都是三星正式编制。主持人来到园区里面后，发现了福宝一家经常趴在上面的白色大石头。江爷爷解释道，这是冰床，冰床下面还有维护冰床的机器，所以才使冰床一直保持不会融化的状态。最后，江爷爷还以让主持人体验玩雪的理由，让主持人免费为乐宝挖了一个雪洞，相当于江爷爷将自己的活让主持人帮忙干了。但此时主持人并没有感觉到什么不妥，当挖完后自己体验雪洞时还很开心。当主持人看到乐宝有在玩自己的雪洞时，激动的无以言表。而乐宝真的很给面的在主持人挖的雪洞里不断的玩耍。爷爷表示，起初自己到中国时去福宝的隔离房间，福宝并没有认出自己，直到自己叫福宝名字时，福宝这时开始四处寻找爷爷的身影。当时是江爷爷刚抵达中国的那天晚上，正常大熊猫检疫期间，外人是不能进入的，这对所有归国大熊猫的检疫标准都是一样的，因为规定就是规定。而也就是福宝回国的那一刻开始，福宝所有的决定都由我国相关部门说了算了。而江爷爷当时阐述了自己的情况，江爷爷表示自己在会上举手发言，讲到自己现在还在服丧期间，但自己却跑来了这里。江爷爷知道这个决定很困难，但表示自己还想再请求一下。后来我国相关人员便与检疫部门进行了联系，之后我国为江爷爷争取到了一次观看福宝的机会。江爷爷在做好一切准备后进入了福宝的隔离房间。江爷爷表示，中国的防护服是白色的，与韩国的防护服颜色不同，因为防护服是将整个人都包裹起来，这样即使是跟江爷爷一起去中国的爱宝乐园院长都很难认出来衣服下面的是江爷爷。当江爷爷进去福宝房间后，福宝也同样的没有认出江爷爷，但当江爷爷喊出福宝名字时，福宝突然开始环顾四周找寻爷爷。근데 푸바오 이렇게 불렀는데 갑자기 두리번두리번거려. 왔다 갔다 하면서 막 두리번거리다가 결국은 이제 저를 찾았죠. 之后福宝便走到了江爷爷身边，开始蹭爷爷，然后江爷爷也秒懂福宝的意思，开始帮福宝按摩身体。江爷爷一边给福宝按摩身体，一边夸赞着福宝，表示就知道福宝会适应的很好，而且还给福宝介绍到，周围这些人都是比自己更优秀的饲养员，他们都会帮助福宝的。江爷爷的话温暖着福宝，同时还不忘给福宝介绍新的奶爸奶妈。爷爷们的爱从不是自私的，而是如果福宝有更好的生活环境，一定会赞同福宝去享受的那种。
福宝看到爷爷又来抓自己下班了，掉头就跑。但爷爷这次给福宝拿来了好吃的，福宝被美食所诱惑，便走了回来。爷爷看着福宝这淘气的样子，脸上挂起了慈爱的笑容。而就在爷爷低头调试手机，准备给福宝拍照时，福宝小脑袋里灵光一闪，掉头跑了。爷爷一抬头，发现自己又被福宝给耍了，立马跑去追福宝。福宝小短腿明显没有爷爷的大长腿跑得快，爷爷提前预判福宝的走位，早早的坐到小木床上等福宝。福宝见小木床这条路走不通了，便掉头走了回去。而爷爷则是坐在小木床上看福宝又有什么新点子。而此时圣熙阿姨来园区清理卫生，福宝看到圣熙阿姨到来，打算找圣熙阿姨求助。但当福宝来到小亭子旁时，圣熙阿姨已经走了，福宝则又拿起爷爷做的冰冻竹子自己玩了起来。最后天色渐黑，爷爷只能采取强制措施了。而福宝看到爷爷过来，则摆出了自己认为最凶猛的姿势，试图让爷爷知难而退。但爷爷只用了一爪，就给福宝支得服服帖帖的了。爷爷将福宝抱起，一鼓作气将其抱回了家。